哎呦，又叫了，狗叫了。拍一下。对，绩效的脸更圆一些。感谢点赞。哎呦，你们能听见叫声吗，家人们？嗯。大家可能在北栋啊，或者在哪儿能看到两只猫猫打，但是可能听不见具体的声音啊。但是我们在这边的话就能听到啊，而且非常的近。哎呦我去，直接扑过去了！哎呦我去，太厉害了！谁掉下去了？他俩谁厉害？输赢我都请啊。爷那个一劲儿的吃，他爸爸是海军大哥。哎，姐姐，上面俩打的是谁？还有谁？啊，明白。然后下边是吃的是绩效是吧？对。OK， 那行，给大家揭晓答案啊。我一开始说的对，啊，绩效是三小之中最能吃的这个，所以说下面是绩效，上面是乘风和乘浪啊。双胞胎。啊，对，你就是双胞胎。啊，毛都薅掉了，只要不咬耳朵就行。啊，感谢我们小七姐的290个小心心啊！谢谢姐姐的心心啊！感谢大家的助力，家人们啊！上去了，回来，哎呦，不用姐姐，我请啊！感谢点赞，看看来了，哎呦，你看那个小手，你看啊，绩效是咱们大海的绯闻女友啊，绯闻好吧啊。然后上面是一对双胞胎啊，乘风乘浪。你看扒拉呢。啊，欢迎1、2、3、4，欢迎小鹿啊！感谢大家的到来，家人们，咱们一起把赞一起戳一戳啊，一起把赞一起戳一戳，是吧？没有点关注的可以帮我们点关注，咱们是一个正能量的熊猫主播啊，欢迎大家走进咱们的直播间。我们看的是笑风浪啊，淡定自若，还吃着呢啊，感谢大家到来，谢谢点赞。这哪里？这是都江堰啊，哥，都江堰啊，感谢我们小师姐的人民票啊，都江堰熊猫谷啊。